野生苦瓜茶，又是山苦瓜啦，比较迷你型的啦，也是从绿色变金黄色的，里面的种子也是类似的，也有红色的一层膜包着种子，鸟都喜欢吃的，吃到都掀开了，被发现了，所以是没有毒了。野生苦瓜茶对糖尿病还具有良好的降糖作用，还是抗癌的嘞。刚刚看到的资料还可以抗癌，还有丰富的维他命，对便秘有显著的功效啊。野生的苦瓜含丰富的维他命 B1、B、C 的矿物质。野生的苦瓜茶，野生的苦瓜啦切片晒干做茶，保存起来也可以泡茶。夏天适合饮用苦瓜茶，具有清热解毒、祛痘养颜的功效，适合大多数人群饮用。但也有一些副作用了，脾胃虚寒的，怕吃凉性食物的，不能多吃啊。山苦瓜茶。